或调大。我们在设置里边的 cut 有下刀，还有提刀啊，刀落刀还有提刀的这么一个持刀量的一个参数啊，我们可以根据刀具、根据材料的厚度进行设置啊。如果说要减小持刀量，可以填写比较小的数据，或者填写负数。如果说要加大持刀量，可以填写正数啊，或者更大的数据，进行刀具的微调